大家，我是 Mia。今天啊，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Glossier 的东西。那我是第一次买他们家的东西，所以大家来陪我一起开箱吧。那先跟你们简单介绍一下 ，Glossier 是美国的小众品牌。那 Glossier 的创办人 Emily West 曾在 W Magazine 跟 Vogue 担任时尚的助理。那创办人当初是因为热衷于美妆，所以创立了一个 blog 叫 Into the Gloss。那接着在2014年成立了 Glossier 这个品牌。那创办人的理念是为了帮助女性找回皮肤最舒适的状态，所以可以看到他们家的形象照、明星产品表现都是非常自然的感觉，呈现的妆容也是很轻肤的，可以看得到雀斑跟透亮感的腮红。那其实跟我们现在看到他们欧美可能比较常见到的YouTuber 啊，或者是 KOL 喜欢的妆容是非常不一样的。那我们就来开箱看看他们的明星产品是有哪一些魅力吧。打开包装后啊，我们会看到不同颜色的撞色配色，但是配色都还是比较清新的感觉，跟他们的形象还蛮符合的。那第一个啊是无色无味的护唇膏，刚开始好像有点难挤出来。那它就是没有颜色的。那第二个的是玫瑰的味道，带有点微微的玫瑰透明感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太冷，还蛮难挤出来的，要蛮用力的。我用了洪荒之力，还是挤不出来。好，它就是淡淡的灰色调。第三个是芒果的，也是新的，也是蛮难挤的。好，那它颜色其实说真的没有什么颜色，它就是护唇膏，所以它主要是带有它的香气在。那它擦在嘴巴上面，说真的我最喜欢的是芒果的，芒果的味道真的还蛮好吃的。再来，腮红也是他们家的明星产品。那我这一次是买两个，一个是 Buff 跟 Bing。 那打开之后呢，它的封口会有一个封膜，会先保护。护唇膏好像没有，然后挤出来不知道会不会好挤，还蛮好挤的，然后感觉蛮水的，可能是刚刚先开了护唇膏吧，现在感觉腮红会超好用的，颜色都还蛮安全的，就是随便乱抹都会好看的颜色。那腮红的水感，我觉得擦在脸上应该会有非常自然的光泽，就是很像从自己肌肤透出来的颜色。那质地还蛮亲肤的，应该不会显毛孔，感觉在脸上也会很舒服，不会黏。就是很滑，但是又不会厚重，我还蛮喜欢的。然后也很可爱，很像水彩颜料。然后来画眉毛，眉毛一定要先梳，就是照着你的毛流梳开，前面就是往上，就是看每个人毛流了。我不太喜欢化妆的时候，就是叫人家化妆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怎么画，因为我觉得很容易会局限自己吧。其实化妆还蛮有趣的，就是不要，没有一定说只能怎样化，因为你这样子就搭配不出来别的方法。所以我自己的话，我自然美我都是前面会把它挑起来，然后后面梳开都往后梳，这样子它才会在你轮廓对的位置，不会跑掉。画眉毛有蛮多种方法，那大家还蛮多的是会把它框起来。然后因为我最近有在看人家怎么雾眉还有漂眉，那有一种自然眉是他们只有就是画中间这一条是最深的，那我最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我就是会先，因为一般来讲，比较传统的画法都是这边的轮廓
就是要固定住，然后你画眉毛就是会比较漂亮，就是它那个立体度就有了。那你里面需不需要填满？其实就，填满的状态下，你的眉毛就是会很满，那代表你其他的妆就是也要很满才会漂亮。因为化妆其实还是要看一点比例的效果在里面。那今天的话，因为 Glossier 他们家是比较自然，所以我今天想要自然，所以啊，我就是会假装画毛流在里面。所以你必须要非常清楚知道你的眉毛的毛流是怎么长，然后哪一些地方少，你要让它变得更多。然后我是非常明显我的眉尾就是比较短，那我是喜欢就是让它假装长一点的话，你可以拿那种很小的，就是那种很细的眉笔，或者是这一种扁的去画，那我都还蛮喜欢的。然后但是 Tom Ford 这一支就是我自己最爱的眉笔，所以我拿这支会比较顺手。那你可以看到后面的毛流，它其实是长这样子，所以我后面的毛流其实就是会顺着它慢慢的去画，然后把它拉长这样子。然后中间的轮廓就有点像漂眉的技巧这样子，中间我会把它弄得很深，感觉轮廓就出来了。我前面还没画，然后就这样子，然后再慢慢的，前面的轮廓一样，就是毛流是这样子画。先不用担心对称的问题，你对称你可以最后再做，因为化妆就是最后漂亮就可以了。然后你可以观察到你的毛流到这边为止，它都是这样长，所以其实不难，你其实就是一直照着这样子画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前就是头这边啊，头这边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喜欢它一根一根的，前面的话我就会喜欢去挑起来毛流，所以我会很清楚你要去跟着你的毛流慢慢的去挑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中间呢，就是学漂眉，就是慢慢的去加深中间这一条，然后旁边不要管它，它的那个颜色就会很像漂眉那种感觉，很漂亮。然后这样就好了。然后另外一边一样，另外一边我两边眉毛长得有点不一样，其实，但我还是会先跟着我自己的眉毛画，就是一样去跟着轮廓。然后都要在你的眉毛内哦，尽量现在先不要去做扩大的动作，因为其实习惯用框眉的很容易会让你的眉毛画得更粗，所以其实先在眉毛内去把毛流画出来即可。像我这边下面的眉毛，它是上面是这样嘛，下面是这样，所以下面的眉毛你就要跟着往斜上，它的毛流就会比较自然。好，后面的毛流是这样子嘛，所以你要把它画往后一点点的话，就是要顺着毛流这样子去画就可以了。好，前面一样，然后我这边前面的眉头啊，比较前面，
然后比较下面就是把它画上来一点，但你 不需要再从根部这边画到上颚，画到上面。其实从一半这边，然后轻轻的往上画就可以了。因为我这边已经比较下面了，那如果你又再从根部这边画的话，它会看起来更低，所以其实你从一半开始去画就好了。那我会用一点染眉膏去做一点点毛流，那前面我很喜欢有毛流的话就是往上梳，那后面就是比较随意的往旁边，一个是比较杏桃色，一个是比较粉色的。那我就是一边试一个看看，然后最后就是把它 mix 在一起，看能不能调色。我的话，我最近会喜欢上的前面一点点。然后它的视觉就是会比较在正面，平常出门就大概浓度就是这样子，其实镜头看不太出来，但是镜子里面就是蛮自然的，但你可以再看一点点，要更明显的话，这样子，其实蛮可爱的，而且蛮好用的耶。就是我以为就是只是腮红液而已，腮红膏，但蛮好推的，然后光感也蛮漂亮的。这颜色配雀斑很可爱，粉色我试另外一边，太多了，慢慢的移到后面。其实远看好像才看得出来，近看好像看不太出来，但它就是透透的，我还蛮喜欢的，微微的不一样。粉色一定会看起来比较白啦，然后这就是看起来比较自然，就是这比较少女感，然后这就是比较日常感。好像我觉得颜色都还不错，就是蛮好上手的。我觉得它还蛮适合就是放在化妆包里面，或者是旅游的时候带，我觉得都还不错。那护唇膏我们来试试芒果的好不好，因为芒果的好像玫瑰的是玫瑰的，这是经典的，就是什么都没有的，然后这个的话是玫瑰的，它旁边的形象图是这样子，很可爱，超可爱。我如果自己出品牌，我应该也是会想要这样子。然后芒果好像是新的，然后它就是叶子，然后 Glossier 的名的他们的 logo。它这边有一个嘴，它这边有个嘴巴，然后底都是芒果，超可爱，就是蛮生活的，但是又很可爱。然后它包装里面是。就是看了盖子跟它的黄，我觉得很可爱，超可爱。然后芒果是新的，然后好像也卖得蛮好的。然后我刚刚在试的时候，其实有闻到它的味道。我当初其实非常害怕，就是买有味道的护唇膏，因为买过很多那种欧美品牌都很可怕。他们的那个色素味道超重的，但我刚刚试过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很像在吃新鲜芒果。我们来试试看，芒果，我只能说真的很好吃，我应该会不自觉的就一直把它吃下去。然后它融化之后，它其实就是没有颜色啦。没有颜色，很像我们小时候吃的芒果软糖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，就是泰国的那种芒果软糖，
它是益美的百香果软糖，我觉得很像益美百香果软糖，就没有颜色，然后还蛮舒服的，很好吃。我来试试看加这个好不好，就加在上面。嗯，好，它虽然是写 for cheek， 但我还是来试试看。OK， 因为嘴巴最近一直在过敏，就会尽量，我现在都擦一堆护唇膏，非常的简易 ，no makeup 的妆容，但其实腮红有点太红，但无所谓，就是平常不会到那么红。那主要就是我如果出门基本上一定会画的就是眉毛，然后护唇膏。但是刚刚试试看，觉得其实也不用，就是没有什么感觉，有来一点点啦。但是腮红我还蛮喜欢的。然后他们家最近有出那个眼影蜜，然后我也蛮想要试的。然后刚刚前面有看到玫瑰的话就是这样子，也是蛮多人买的。然后它的味道，不是新鲜的玫瑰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有一点点糖果香的玫瑰。我比较喜欢芒果的。好，那希望你们会喜欢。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